总是向你索取，却不曾说谢谢你，直到长大以后才懂得你不容易。每次离开总是装作轻松的样子，微笑着说回去吧，转身泪湿眼底。多想和从前一样牵你温暖手掌，可是你不在我身旁，托清风捎去安康。时光时光慢些吧，不要让你变老了，我愿用我一切换你岁月长留。我是你的骄傲吗？还在为我而担心吗？你牵挂的孩子啊，长大了。时光时光慢些吧，不要让你变老了，我愿用我一生为你祝福平安。你是我的亲爱的爸爸，我能为你做些什么？微不足道的关心收下吧。感谢一路上有你。谢谢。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让我解释一下，因为我们两个都是从小没有爸爸的人，所以我们很难过，也希望你不要失去父亲。他今年才58岁，我真的希望能有一种捷径，能让这种该死的癌症这种病魔能远离他。真的，我们大家一定会尽力去吧，大家都会帮你们。我们两个恳请中国梦之声让他留下来，我希望他能够有一份稳定的工作。如果你出唱片，我肯定会买。我也是。你的声音，你整个人，你是给大家一种鼓励。中国梦之声 Chinese Idol 也不一定说要长得真的是很完美的，就是你有梦想，你就是代表我们今天所寻找的这样的一个偶像。其实我很想跟爸爸妈妈说，我很爱他们，这是在农村很说不出口的一句话，我真的很爱他们。我真的好感动，谢谢你。我觉得我们就不用再让人家哭了吧。好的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给你过过过过，谢谢老师。时光时光慢些吧，加油加油，我会加油。你害了我要补妆呢。加油。我愿用我一切换你岁月长留。妈妈，你们一定要看电视，我已经上电视了，我爱你们。还在为我而担心吗？你牵挂的孩子啊，长大了。哦，像的，我很像的，蛮像听的儿子，就像长虹。啊，就是嘴我都跑起来了，可是。